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爆皮葡萄。去拌，奥特曼片花，还有一个小贴纸，小麻头糖。小鸟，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这个汉堡糖。奶酪棒，再加上这个跳跳糖，猜猜今天吃什么？先看紫色是什么？地球包浆软糖，棉花糖，看看蓝色是什么？骰子糖，看看金色是什么？爆皮葡萄，看看绿色是什么？这个骰子糖，小鸟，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这个火炬小果冻，闪光火鸡糖，小麻头糖，里面有一包跳跳糖，把它倒进去，
然后蘸着这个糖果去，蘸上这个香蕉糖，手机糖果，今天吃这些糖果，现在吃麦克风糖，汉堡糖，猜猜今天吃什么？先拆一个紫色，看看里面是什么。是一个曲奇蛋，里面有一个小戒指，粉色的爱心的形状，有一包小糖果，还有一个贴画。看看绿色是什么？汉堡糖。看看金色是什么？奶酪棒。看看蓝色是什么？小蛋仔棒棒糖。看看红色是什么？手机糖果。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现在吃这个小果冻。曲奇蛋，小贴画，妙可蓝多奶酪棒，小自行车糖果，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吃手机糖，爆皮葡萄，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吃眼珠糖，汉堡糖，骰子糖，奥特曼巧克力，奥特曼棒棒糖。今天我们来转，转到哪个吃哪个，开始喽！是个脆皮豆摇摇机，把它拿下来。我们再转一次。表情包奶酪棒。我们再转一次。是一个棉花糖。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吃小软糖，
给它放上跳跳糖，给它煎一下。今天我们来吃这个糖果，先吃闪光火鸡糖，现在我们来吃这些糖果，你们看看，很多糖果哇！现在我吃这个 M&M 粉红色，这是牛奶巧克力，哇！你们看看里面 ，Oh my god， 里面这么多啊，哇！哦，太难了啊 ！OK， 你们看看这个，Oh my god， 不能吃，不能吃 ，Oh no， 不能吃。OK， 现在是这个，哇哦，辣子，你们看看，哦，绿色的辣子，看看里面是什么？哇，里面是3个糖果，地铁糖。哇哦！哦，你们看看，哇哦！哦，叮叮叮，有巧克力，哇哦，好吃哦 ，very good，哇，good fun，嘿嘿，叮叮，我喜欢这个。现在是，哒啦 ，Oh my god， 好酷啊，哇哦，酷了，哦，你们看看里面是什么呢 ？Candy 黄色，哇 ，Candy 黄色，哒啦，叮叮，好吃啊，而且这是巧克力，好不错，叮叮叮叮叮叮叮。现在我吃这个，你们看看，就是恐龙蛋。哇哦！现在哦，我先吃这个橙色，这是也是巧克力，哇哦，太甜了，里边还有，但是我不能吃。现在我吃这个 Mickey， 你们看看是 Mickey， 真的可爱，好可爱，哇哦，你们看看，哇哦 ，Snake 3个 Snake，哇哦，哇哦，不错，Mickey 哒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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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不错，我喝水，哇哦，perfect amazing， 加加 ，Hello， 今天我们的菜是什么？哇，你们看看里面是什么？叮叮，哇哦，现在是这个哒啦，汽车，啾啾啾，哇哦，你们看看，啾，哇，你们看看这是糖果，哇哦，哒啦，看见黄色，哇哦，好香，哇哦，好吃。哇 ，Oh my God，very good， 叮叮 ring，哇哦，你们看看，啾，哇哦 ，very good，OK， 现在是这个，哒 ，Oh my God， 就是哦，叮，哇哦，你们看看里边是蓝色，哇哦，very good， 好吃，叮，OK， 现在是这个，哇哦，这是手糖，你们看看，这边是粉色糖，哇，Oh my God， 哦，哇哦，你们看看，哇，好吃，真的好吃啊，OK， 现在是这个 Hello Kitty， 哇哦，里边是地铁糖，哇 ，baby so cute， 好可爱啊，哇，哈哈，叮叮叮，但是这个不能吃，no，不能吃，哦，哇哦，2个，Oh my God，OK， 哇哦，你们看看 ，OK， 哇哒，这是 slime， 你们看看这是 slime， 哇哦，哇，太难了，哇，蛋丁，哇，你们看看 ，Oh my God，哇哦，嘿，不能吃这个，不能吃，哇，那么，OK， 哇，good job， 加加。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手机糖，里边是这种彩色的小豆豆，手机糖果，这里边是硬质的糖，炫彩刀糖果，这也是硬糖，骰子糖，
猜猜今天是什么？先看看紫色是什么？闪光火鸡糖。看看金色是什么？炫彩刀糖果。看看红色是什么？手机糖果。看看紫色是什么？彩虹糖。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眼珠糖、汉堡糖、奶酪棒、眼珠棒棒糖、仙女魔法棒、有一个果酱，来放上果酱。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看看里面都是什么。先拆一个紫色小樱桃，看看金色是什么？炫彩刀糖果，看看银色是什么？佩奇棒棒糖，看看绿色是什么？彩虹糖，看看红色是什么？彩虹棒棒糖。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乌龟软糖。汉堡糖、毛毛虫棒棒糖、草莓味的棒棒糖、苹果味的棒棒糖、可乐味的棒棒糖、咖啡味的棒棒糖、圆圆的棒棒糖、方方。小倩，你怎么不唱呀？不唱了，姐姐，我都超饿了。那你再唱一会儿嘛，再唱会儿姐姐给你糖果吃吗？不行，我要先吃一个糖果。那我你要吃哪个糖呢？我要吃那个话筒糖。好，话筒糖，姐给你拿。哇，这么多，还带闪灯呢。这个好吗？好耶，姐姐，我最喜欢这个了。哇，黄色的跟你手机黄色的这边有吗？秀出来给姐姐看看，像花宝石一样，对不对？来，小倩，哇，你一口就给我吃没了，那么大一个话筒糖呀！太好吃了，我没忍住，姐姐。好啦，接着唱啦。草莓味的棒棒糖、苹果味的棒棒糖、可乐味的棒棒糖、咖啡味的姐姐也来吃个糖果哟。哇，我要吃哪个呢？我要吃这个最大的汉堡，好吗？哇，这么大一个汉堡包。猜猜今天吃什么？先看看红色是什么？汉堡糖。跳跳糖。看看紫色是什么？汉堡棉花糖。看看绿色是什么？爆皮葡萄。看看蓝色是什么？骰子糖。看看金色是什么？曲蛋。这边有一包小糖果，套一个贴画，套一个小戒指。
猜猜今天吃什么？我们先拆一个红色，看看里面是什么。企鹅软糖。看看蓝色是什么？蛋仔棒棒糖。看看金色是什么？毛毛虫棒棒糖。奥特曼巧克力。看看绿色是什么？彩虹糖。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小铲子糖、汉堡串串糖、奶酪棒、小蘑菇糖、屁屁糖、嘴巴、屁屁糖、猜猜今天吃什么？先看蓝色是什么？手机糖果。看看金色是什么？佩奇棒棒糖。看看紫色是什么？小蘑菇糖。看看绿色是什么？眼珠糖。看看红色是什么？大手怪糖果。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先来吃小软糖。猜猜今天吃什么？先看看金色是什么？眼珠糖。看看绿色是什么？眼珠糖。看看蓝色是什么？奥特曼巧克力。看看紫色是什么？小蘑菇糖。看看红色是什么？